二四米的体粉，他祝你生日快乐。朱老师，我是姐姐粉，我是你的精致猪猪女孩，我是你的观众，我是猪棉花，我是来自上海的88年的小笼包。416生日快乐，4月16号生日快乐，4月16日生日快乐，4月16号生日快乐，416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, happy every day, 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董哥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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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霍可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，龙哥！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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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龙哥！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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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教会我坚持，教会我好好生活。你是我们所有小笼包的一道光，追逐自己喜欢的梦想，永远做你想做的事情。祝你今年事事顺心，能够拿到自己想要的角色，在中国电视电影史上留下你浓墨重彩的一笔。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，往后余生一路相随。身体健康，好好生活。龙哥好好锻炼，祝一生体会一直支持你的。千山万众，十年如一，事业蒸蒸日上，能拍更多更好的剧，身体健康，事事顺意，千万千万不要感冒了，好好生活，注意好身体，开心每一天，多喝热水，多运动，多多喝水，好好休息，身体是最重要的，拍完重启之后一定要好好休息，休息的时候一天天要举铁，好好生活，好好爱，我要向你表白，我喜欢你，等你娶我，最后每一年的生日都能陪你度过，希望下次可以见到你本人，我会向你学习，好好工作，天天开心，希望你每天健健康康，开开心心，祝你心想事成，然后天天能吃上火锅，今天我们都是你的蜡烛，职业生涯能够像你爱的辣火锅那样红红火火，你要多多吃火锅，火锅今天吃到撑，今天你吃火锅了吗？未来有你有我们，不离不弃，携手共进，未来可期，未来可期，未来可期，我们都在背后永远支持你，会一路支持你的，我们会一直陪着你，好好生活，未来可期，未来可期，青年永远爱你，期待你更精彩的表现，我会一直支持你的。